再厉害的咳嗽，我告诉你一个小药方，止咳又化痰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孙博士。最近流感新毒株感染率越来越高，看到不少患者都被咳嗽折磨，我心里呢也是五味杂陈。希望我分享的视频能帮到大家，哪怕只有一个人点赞，我的科普也是有价值的。很多人一咳就是大半个月，试过各种止咳药、消炎药，浪费钱不说，还好的不彻底。其实可以记好这个中西结合的小药片，能同时调理咳嗽、咳痰、咳喘。不管你是感冒、流感后喉咙又干又痒，或者感觉有痰堵在喉咙里吐不出来也咽不下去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发作后咳得胸口发闷、喘不上气等，经过医生辩证后都能用它祛风化痰、止咳平喘，都记住了吗？